你挑一个。哇看你挑一，今天挑一个。哇，盘不动。里边还有，你能吃吗？你这。看，朝我边，瞅，这条。哦呀，这条大了呗。没跑了，刚刚差点跑了，又抓起来了，那几只已经撵着。哎呀，这条大，这条有个5、6斤吧。赏！我赏他一条小鱼，把他嘴里那个再赏他一条，他抓的。赏！给它捏进去。好，吃吧，继续加油，还是都没吃了。找到我这是没吃。大的给你拿走了，吃几个小的吧。吃饱了没？还要吃啊？噎住了，又噎住了。好。一口一口的嚼。你品，你细品，你品完之后你再品。你这吃的啥路数呀？你甩的哪儿都是。啊，你吃。看这有多大啊！不羞！家人们看这有多大啊！3条鱼鹰，3个鱼鹰都不怂。哇，勾着我的网了，勾上。你太笨了啊！搂起来！咦，好，这回怪成功。也可以。吃吧，宝宝。哎呦，盘！哇！你睁大眼睛看这里，看这条鱼，白不白净，漂不漂亮？看这水质，哎呀！大美巫山湖户外鱼鹰捕鱼，鱼鹰学名鸬鹚，是最传统的捕鱼方式，也是这个被评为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，特别精彩。用鱼鹰鸬鹚抓大鲤鱼、大黑鱼，双击加个关注，每天直播，特别精彩。大黑，哈！太棒了，宝宝！就这样式的，兄弟。脖子还没弄开了，咽不下去。宝儿，你吃饱了没有？宝儿，还不行，还再给一个，够着鱼网了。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，喜欢户外鱼鹰捕鱼的双击加关注，只有双击关注才能看到咱这精彩的直播。这个，哇，又抓起来了！看这条鱼，厉害了，赏！倒了个弄啥？搂起来！哎呦，跑了没跑？想跑了！哎，搂起来了！哎呀妈呀！看看这个怎么样？突如其来的大鱼啊！太抢夺了！哎呀，这几个人一起抢，几个人？够了。展个翅。在这儿了！我看见红色的大性感的大嘴唇，我跟你说，
哎呀哎呀，看这颜色，看这身条，排场不排场，漂亮不漂亮？咱们看这是什么鱼？哇哇哇！你这笨蛋，你这笨蛋！走你！走你！喜欢户外鱼鹰捕鱼的双击加关注哈，咱这个大美的微山湖户外鱼鹰捕鱼也是最传统的捕鱼方式，也都是鱼鹰也被评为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。距今的话有1000多年的文化历史，双击关注就能看到咱最精彩的户外直播。约一条，漂亮，姐姐，啊，一个大小。觉悟出去，乖了，多大个觉悟吧，乖，太难了。微山湖户外鱼鹰捕鱼，喜欢的给个双击给个关注啊！咱这个鱼鹰抓了一条鲤鱼，喜欢户外鱼鹰捕鱼的双击加关注，只有双击关注才能看到咱最精彩的直播，特别精彩哈！蒸多阵啊！你拿一会儿有点扔，看吃不吃？有点扔，看看谁抢鱼。笼子。选哪一条啊？看你聪不聪明啊！哎呀，你可以啊，这条能吃得下去吗？都干掉了呀！这干了，不要吃了，吃这边一条。还要吃，你这太坚强了，都硬掉了，能吃得下去吧？喜欢后发螺丝，点个双击哦。哇塞，你厉害啊！一天没吃油了，就是这个样子嘛。一口一条啊！喜欢后发螺丝捕鱼的，点个双击，点关注哦。过2年带你们后办。首先，我祝福那些点进来的朋友，无论我拍的好与坏，你们都支持我，为我点赞，我无以报答，只能为你们祈福一生平安。来了没有？好了。哟呵，哎，这跑了。哟。耶，鱼嘞？搂着我想多大一个嘞？那，一下上2条，一下上2条，漂亮一个。看他吃哪一条啊？这么大，你能不能吃得下去呀？哎呀，厉害了啊！一口就吞掉了。喜欢户外螺丝捕鱼的，点个双击，点关注啊！过2天带你们你看这几个人抢，我不知道这鱼有多大。至于那几个人抢啊，还行，慢慢当，啥鱼看上鱼，也排上的很，弄去吧。看，这里在上鱼，我伯伯那里也在上鱼，我三叔也在抄鱼，那个叔叔也在抄鱼。这一场鱼货特别多，朋友们赶紧进来看直播啊！哎呀，上鱼了！这啥鱼呀？我咋是螃扣嘞？这只没抓上来要上来了，这只上来要上来了。他说给我个小鱼吃吃啊！你看，一直在跟我爸要赏，是不是你抓的你就过来要赏？
收到。走。要我抓也都不行。开始是2只鱼鹰，我都看见了，是2只鱼鹰搁那儿待着。后来几只鱼鹰过来，那两个为了抢鱼货搁那儿打架了，鱼在这儿了，鱼都扔了，在这儿。哎呦我的天呐！看这鱼的身条，哎呦，这鱼的身上弄一身血。那里还在打架，那2个鹰啊，因为抢这个鱼还在打架。你看这个人家又去抓鱼去了啊！行了。